爸爸妈妈睡觉了。他们没睡觉。为什么？盖子。哦，这个就是小宝宝吗？对。这就是大宝宝。嗯，他俩都是小宝宝。你看，他们站起来了吧？肚子里面是豆豆。他的小宝宝就能去他的豆豆里头待了。走吧，咱们去看看别的。他怎么没站起来？妈妈给你录下来，咱们一会儿再看，好吗？他起这么大个桥，妈妈起，妈妈起，他好着急起了是吧？他也着急，他又站起来了。都是电起来了呀，就是。好了，妈妈给你录好了，走，咱们再去看别的小动物，咱们妈妈给你看什么，好吗？